東方日報報導，疫情令到家長和仔女困獸鬥情況持續。兒童事務委員會委員、港大兒童及青少年科學系臨床副教授葉柏強昨日話，疫情令到存在已久的貧富懸殊和基層小朋友缺乏支援情況進一步惡化。停課期間，家長為了希望子女停課不停學，到處張羅合適電子產品和協助仔女在屋企學習。不少基層家長變得心力交瘁，面對的心理和經濟壓力難以想像。而疫情亦都令到不少基層小朋友出現體能變差、學習障礙、情緒波動和過度活躍等影響心願的問題。文匯報報導，房委會超過190,000個高齡公屋單位都超過35年樓齡。施政報告提出房委會研究重建西環村和馬頭圍村，在清拆重建同時，社會關注如何保育當中歷史文化。翻查資料，房屋署目前有兩種保育重建方式，一是整棟保育活化，例如由工廠大廈改建為的華夏村，二是在全村重建同時保留部分原有特色，例如2016年開始分階段落成和入伙的新蘇屋村。房屋署副署長梁建文日前接受文匯報專訪時候預料，日後的重建和保育方針傾向使用新蘇屋村模式。